天的衣服厚，一般的洗衣机洗不了几件，光照又少，晾晒的周期长。如果你也有这样的困扰，别划走，来看看 LG 的洗烘套装。咱们来说一说细节。洗衣机13公斤，烘干机10公斤，4件套加上1周的换洗衣物，一次性全搞定。既多又干净才是洗衣机的王道。它有4个喷水口，进行多维立体式喷淋，洗、漂、甩，全程只需要39分钟。而且它的变频喷淋泵可以控制改变转速，并根据转速调整喷水的力度，洗衣更快更好。真正让 LG 洗烘套装发光发亮的是烘干功能。首先，它很专业，热泵式低温揉烘技术，通过冷凝器与蒸发器带走湿气，不损伤衣物的纤维，还能保持衣物的色彩。双向旋转的内筒，烘出来的衣物柔软蓬松。有宝宝的家庭看好了，调到被褥护理模式，被褥、枕头、毛巾通通放进去，清除灰尘毛屑不说，看不见的螨虫也会通通消失，除螨率100%。双重绒毛过滤网在这儿，应对毛衣、线衣更是不在话下。而且这套洗烘套装搭配使用，能够双重除菌，守护宝宝的健康，请放心交给他。说到这儿，会不会有点担心太占地方？那你就错了，上下叠放更省空间。建议大家装在阳台，这样装既省空间又美观大方。小个子的女主人也不必忧虑，来个遥控器，调模式、定时间，用遥控器全搞定了。用完了直接吸到设备上，还解决了乱丢遥控器的问题。再看看这个高颜值，是不是心动了呢？